九龄堂刚开业，就来了个海平这么棘手的病人，这万一要是治不好怎么办呀？海平15岁的时候就夺得了跷关比赛的桂冠，从此盛名汝南。但是3年前他生了一场怪病，不仅力气全失，而且无法下地行走，所以我必须要治好他。可是我信。九龄，我许多年没走过，走得很丑吧？你走得很好，如果祖母和母亲能看到的话，定会很欣喜。嗯，现在你可以相信了。我一直相信我们家小姐，我现在就去给大力海平送药去。哎，你呀，刚可以开始走，不要贪多，一点点来，我晚上再给你准备药浴。九龄，谢谢你。你若想去哪儿，去就是。看看风筝吧，喜欢就拿一个吧。你看这个，看看。你看这个真好看，喜欢吗？来，三刀付钱。哎，来，你拿着，拿着。我们再往前走走。话说回来，我还真没有亲自帮别人挑过礼物呢。这次回去，我一定要给祖母、母亲，还有大姐、二姐都挑礼物带回去。你想好挑什么了吗？想好了。你看，祖母，她喜欢翡翠，那我就送一枚大半戒给他。还有母亲啊，她喜欢拜佛，那我就请一尊玉佛给她。还有大姐、二姐都有礼物带回去。只是九龄，你的礼物我左思右想都想不出什么好的礼物送给你。如果想不出，那日后想出再送便是。那怎么行呢？你都把我腿治好了，我就应该备一份大礼送给你的。只是我左思右想，总觉得这些礼物哪个都配不上你。你有这份心我就很开心了。说到礼物，其实我给你备了一份。你给我礼物啊？灵儿，这是什么？打开瞧瞧。你做的这双鞋，我为你备了很久，一直等着你可以走路穿上的这一天。我希望它以后能陪你到任何你想去的地方。嗯，我会好好穿的。